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打扰你，不好意思，我来找妈妈的。你们这些不要脸的家伙，哦，不对，你们没有脸。啊啊！不要不要不要！哎哎哎哎哎哎哎！呀、他们有嘴巴了，我没有。没事的，老板，我会做数学，我会做数学，我可以帮你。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森林，我们今天要玩一款类小小梦魇的恐怖电影解谜游戏啊。简单来说呢，这一款游戏的作者就是受到小小梦魇所启发而制作的。故事呢是发生在后苏维埃时期的俄罗斯小镇上面。然后这位小男孩呢，他需要去找他的母亲啊，对，克服各种障碍，然后去寻找他的妈妈。而且据说这一款游戏呢，非常的精致，很有视觉感觉，很棒啊，对，就是非常像电影的感觉。我们进去看吧。OK， 一开始呢，我们就在这个房间里面。为什么床那边有人的？那是谁 ？Hello， 起床啦，不要睡了啦，小男孩。都是传说。Hello， 哎呦呦，不见了，起床啦，起床啦。哎，我没有脸的，我 no face， 这个世界人都没有脸的。妈妈，妈妈，我要找妈妈，妈妈 ，Where are you？ 哦哦，嗨，你是妈妈？你是阿嬷吧？阿嬷怎么了？你在公山小？阿嬷把我赶回来了，阿嬷不可以被阿嬷看到。突然有点类似孤儿院的感觉，大家都睡在这边。我们妈妈抛弃我们了吧？所以我们不知道，所以我们要偷偷的逃出去啊。看屁看啊，这边抓我，哎，过不去，哎，哇 ，Magic 阿妈，阿妈你会魔法吗？他会消失，阿妈你莫去啊，阿妈，你家这个也太恐怖了吧！我不能动了，为什么？再来一次啊！哎咻，阿妈，来打架，阿妈，来啊！阿妈又在看着我，然后比脑袋。你没有脑袋，你没有脑，给我滚回去睡觉。OK， 我们就是要关电视了之后嘛，然后他会消失，阿妈会消失，哎，不知道为什么。我们赶快走吧，不要待在这边了，走走走走走。这边的人都是没有脸的呢，他的父母也是没有脸的，大家都没有脸。这边有什么仓库？我们上去看一下。一咻，一咻，一咻，一咻。哎呦，那个感觉可以推下来，这是什么？推下来。我找到一颗头了。OK， 等下，对不起，不要抓我啦！哎，我被捉去关起来了。哎，我又不是哈利波特。我大概知道，我们要吸引他出来，然后我们再绕进去啊，推进去。那我们想办法赶快走，躲在这边。OK， 走走走，跟走跟走，啦啦啦啦啦啦，我来到他的办公室这里了，开门开门，哦，开门开门，一直推，终于出来了，呜呼，哇，游乐园呢，呜呼，耶，他笑得好诡异哦，我要找妈妈，妈妈不会抛弃我的，哦，不能玩。妈妈不会抛弃我的哦！你看是球哎哎哎，好重！妈妈不会抛弃我的哦哦，不能玩哦，这可以玩哎，哇，一个人玩好好玩哦耶！妈妈不会抛弃我的，带我去找妈妈。Issue， Let's go！ 我自由啦！这边该不会是集中营吧？苏维埃时期的俄罗斯嘛？赶快出来，赶快出来 ！OK， 趁他们还没发现啊！走走走，妈妈，你在哪位？妈妈，妈妈，一宿，妈妈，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打扰你，不好意思，我来找妈妈的。你们这些不要脸的家伙，哦，不对，你们没有脸啊啊！不要不要不要！哎！呀，他们有嘴巴了，我没有。哎，被抓去关了！哎，死变态，还送我一个书包，为什么要送我书包啊？感谢你们送我书包啊！不管怎样，
这是我拿到什么了？哦，雷射呢？哦，这款可以玩猫咪，喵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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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喵。猫咪，你看猫咪，喵喵喵喵喵，来来来，哎，猫咪，哎，猫咪乖乖，屁股歪歪，猫咪，那边有这个手那个开关啊，去 ，Go。哎，上去干嘛？哎，弄掉什么东西了？这什么东西？啊？一个铁，放在这边。OK， 变成一个哦，变成一个行李箱，我就可以拉着它走了。OK， 一二三四 ，OK。可爱哟、哦，哎呦，跟着我一起走，猫咪走，这来，走 ，Follow me。猫咪，猫咪呢？这是卖猪肉的地方。OK， 屠宰场来，屠宰场了。他说让我拿着这个钩子吗 ？OK， 我丢，我丢 ，OK， 他的，哎，为什么那个会动的？啊！哎，为什么？你干嘛在动？你动什么动？你动什么？喂，对不起，你自由了，恭喜你啊！你是谁？这应该是猪肉吧？不会是人的 ？OK， 不会，不要想这么多啊！啊，可能就是因为他卡住了吧。哎咻！啊，你看正常了。等下，我要上去。等下，给我抓！我要借猪手用一下。猪手，哎，不能用哎。猪手，哎，不行哎。来啊，注意看这个绳子啊。OK。啊 ，OK。我是一只猪，我是一块肉，我摇来摇去，很好吃。你预定的一份婴儿肉到了，耶！哦，no， 耶！被做成肉酱了。这边有一块鸡肉，哒哒啦哒啦，鸡骨头，猪骨头，猪骨。我们现在要这里吧，还有一个猪头呢。开，要怎么开这个啊？用骨头，用骨头，哎。笑开，聪明如我，走，慢慢走，慢慢走，我要找妈妈，妈妈，你变成猪了吗？啊！嘘，没事的，老板，我会做数学，我可以帮你。起来！Go！你干嘛？你为什么你要走在上面？为什么？等下我上不去啊！好吃啊，我很好吃啊！你也走在桌子上哦，你滑！哇哦，可以滑这么远呢、哦！赶快走！猪头，走开！猪头，赶快走！赶紧走！啊！不要！你吃什么吃啦？我可以滑很远的。啊！走！嘿！赶紧走！这边要挤一下。OK。Nice！土豆，人家拖倒啦！啊呀！荡过去。OK。起来！为什么他硬要走这个柜台这里呢？他不能走旁边吗？旁边就不用抓东西啦。他是白痴吧？为什么他要学我走柜台呢？哦，啊哦哇，呜呼，耶 ，Broken Van 破碎的面纱，哎，就这样哦，很有趣。后面追逐那边，只是他操作有点奇怪。到后面的时候，那个怪物如果走旁边，他不要一直撞东西的话，就可以很轻易的抓到我了。而且最后的时候把我打上去那边，很好笑啊，哎。我想看一下被肉搅到会怎么样呢？哎、欸，如果我们在最后这边的话，我们不要捉，跳起来！Hello， 还是我们不要捉，我们就直接下去下面，不要荡过去。哎、欸，不能过去的，硬要抓呢，如果我们被绞肉机绞到会怎么样啊？来修吧，一斤两块，来，便宜卖哦，修吧，来修吧，啊！
哦，没有流出来哦，不会掉出来的哦。好的，这一款呢，就目前来说只是这样啊，这个只是测试阶段，测试版本。整体来说呢，它的游戏画风呢非常的精致啊，很棒。但是呢，还是有些许的 bug 啊，比如说一开始的阿嬷怎么关个电视而已，他就直接时空顺动都不见了。他那个时候应该是来追我们的吧？但是因为有 bug 的关系，还有目前来说的话 ，UI 也没有这么好啊，走路的时候会有一些卡卡的感觉。然后之后呢，我们就在期待的故事了吗？一开始在窗外。那个人到底是谁呢？这个世界到底是怎么回事的？有一些人是有嘴巴的，有一些人是没有嘴巴的，有一些瘦瘦长长好像怪物一样的，这个是代表着什么呢？作者可能是要表达关于战争的吧，就是苏维埃时期的俄罗斯嘛，所以应该是在战争时期吗？然后我们好像是被父母抛弃的婴儿，或者是我们父母已经战死了，我们要去寻找他啊！一款找妈妈的游戏。然后这一款呢，似乎也跟小小梦魇一样，有着不一样的 BOSS 的。比如说，我们现在就遇到那个章鱼的 BOSS， 虽然章鱼比还可爱十倍，没有脸的，但是它可以进化成变成有脸的。所以这些人是有什么基因突变吗？为什么看到小孩子就会变形的？他们是恋童癖吗？不然是什么？呜呼！恋童癖，恋童癖，恋童 BBP。我知道小孩子的肉比较好吃，但是你们不可以这样的哈。看到小孩子就变成兽性大发出来啊，是不是变态你们啊？啊啊！变态，有变态，有变态！我要朝向我的光明前进，来帮助我一下，傻傻站着给他。呜呼！耶！感谢各位的收看，喜欢的话可以点个喜欢，并且分享哦。那么我们下次等他出正式版的时候再玩嘛，很好玩的这个感觉。哎，而且一开始的画面这边。还有一个笑脸的，这是表示说现实中人们不开心但是必须面带微笑的服务客人这种感觉吗？还是被妈妈抛弃了但是却必须哈哈笑呢？去寻找妈妈，也许这些孩子是被政府征收来的，也不一定啊，培养成为军队或者是生化武器、人体炸弹之类的。哦，好沉重啊。